寵物嘅皮膚健康係整體健康嘅重要部分，但好多時容易被忽略。當營養不均、年齡增長、免疫力下降或者環境悶熱潮濕嘅時候，皮膚更容易受到細菌同寄生蟲嘅侵擾。而濕氣唔單止會引致皮膚敏感、出現痕癢、紅腫等問題，同時亦會破壞天然油脂層，令毛髮變得粗糙冇光澤，甚至脫落。Innovito Modern Mercure 寵物膚立康係專為寵物皮膚同毛髮護理而設計嘅優質營養補充品，入面包含4種針對皮膚同毛髮護理嘅關鍵成分。佢嘅專利熱風型乳酸菌經韓國 FDA 功能性食品認證，採用安全食用菌種生產。研究顯示，乳酸菌有助平衡皮膚微生態，舒緩敏感引起嘅紅腫同痕癢感，同時幫助強化皮膚自身嘅防護能力。產品亦都加入咗具有國際認證嘅啤酒酵母粉，佢天然含有豐富嘅維生素 B 群，包括 B1、B2、B6 等，有助促進皮膚細胞正常代謝，維持皮膚屏障功能，同時有效改善毛髮光澤，並減少乾燥脫落。仲有新酵母，新係維持皮膚同毛髮健康嘅必須微量元素，以酵母形式存在更容易被吸收。新有助於維持皮膚結構完整，促進受損皮膚修復，同時減輕痕癢不適感。紅棗萃取蝦紅素採用超臨界萃取技術，以確保佢嘅純度。蝦紅素具有抗氧化特性，研究指出佢能夠減輕紫外線對皮膚細胞嘅影響，同時幫助維持皮膚彈性同毛髮光澤度。Innovito Modern Mercure 寵物膚立康透過呢啲珍貴成分嘅協同作用，為皮膚健康提供多方面嘅支持，包括幫助舒緩敏感不適、強化皮膚防護屏障、維持毛髮健康狀態及提供抗氧化保護，守護無瑕嘅皮膚同毛髮健康，由日常營養開始。想了解更多產品資訊，歡迎隨時查詢。